洛港甲复兴，大家关心的电影厅，伫初五暗时的说明会，由洛港店长黄正安宣布买起呀，互将来关心的民众，大家是真满意的离开。规个说明会现场是充满了火药味。洛港代表会主席徐志宏表示，这个案件伫代表会已经保留啊，过伊只要有乡亲反对，就袂用通过。予伊感觉无了解的是，前两摆说明会乡亲拢是反对的，为何公诉坚持，还阁要办第三摆？针对这个部分，对伊娘就已经答应，已经足无愿意讲来做这个物件嘛，反对到底啦。但是今仔为何咱公诉一再是要办第三摆？哦，我感觉讲这物件值得我们来一个考量啊。再来，我讲一点，这个物件上次讲电话说明会完。再来谈电脑认同，咱再来做规划。但是我感觉今仔这场要来规划，要来做说明，我感觉有不对。伫咱公务，你听嘛，这不是咱代表互你的意见。我是认为讲，电影的意见也反对，咱所有规划费用咱就免开，唔通阁开多钱。吼、哦，但是伫第二场就已经大家都反对啊，是安怎一直一再要来做这说明会，对不？既然大家无同意。反对到尾时，咱就免阁开侪钱来做侪工作嘛。你讲对唔对？复兴乡长林立松表示，两个月前黄镇长伫同一个所在讲要起停车场，即马煞变成要来起电影厅，这对了港东咧推动国家历史风景区更有帮助。两个月前，你只个洛港的艺人啊，跩文化界跩代表村里长，拢叫来你公所开两家会。你才甲跩人讲，你是要做迄只未来一个洛港复兴观光的停车场。两个月后，你即摆要去做倒遐？你名义上包在电力厅啦。我问你，谁闹联动图啊？谁闹大体办公？谁闹华裔的办公室？未来一定不是爱去用到这部。啊，你如果真正要做历史风景区啦，你未来一个洛港复兴的观光区，居民透早就看到穿白衫裤。啊，是咧靠无老爸，啊是咧靠无老母的，啊是咧老囡仔都要往死的咧，唔甘物件。啊，你要要干要来做历史风景区啦。最后，店长是表示，会规划电影厅是因为近前民众反映过有这个需求，伫评估参详了后才来规划。但是，即马如果民众大表示反对，安尼就无要去呀。我知大家反对，反对，但是我咧就是我爱行的原因，可能会使讲，我有真正为大家。你设想啊，大家也无爱，我就莫做啊哩尔。因为我逐个会讲，咱过来洛港会愈来愈热闹。咱洛港即摆要成为国家历史风景区，即个部分吼，干那四年吼，哎，四年吼有30亿至50亿的即个规划，咱洛港会愈来愈热闹。啊嘛，因为啊哩，我本身也是讲啊，若安尼吼，应该咱在做电影厅，干那边别，啊，做双的规划，咱去做才好势。啊，建议咱的居民，好，咱的居民。若无爱做，我就歹做，所以你袂激动吼。即、哦這个少年你袂激动，我跟你讲，我歹做，你先激动啥？我先来想吼。啊，是讲即摆你也感觉无时间，咱就歹做。我同你讲歹做嘛，你搁咧生气，我真正在咧生气啥货？所以我要让你知影讲，啊，即、這个过程就差不多安尼。啊，即、這个物件咱先安尼，今仔日的说明会甲说明尔，咱无要执行，咱也无要做，互大家一个安心嘛，你好不好？好不好？好，感谢大家啦，谢谢。在店长宣布不要去了后，这民众才满意的离开，也结束了这场充满火药味的说明会。新中华新闻蔡中庆，洛港采访报道。